新奇日记。哦，霸王龙，你干嘛大喊大叫的？你想干嘛？我没怪你。霸王龙，你怎么做这么危险的事情啊？你想要飞？不是有翅膀就能飞的。你们忘了之前见过的始祖鸟了吗？记起来了，但是为什么它不会飞呢？想知道吗？跟我来吧。恐龙世界 ，Starting！ 救命啊！哈哈，始祖鸟可飞不起来救你们呢。为什么同样有翅膀，小鸟能飞，始祖鸟不能飞啊？鸟类之所以能够飞翔，是因为它拥有发达的胸骨，以及附着在胸骨上的2块飞翔肌。始祖鸟胸骨小而简单，还缺少了龙骨突这个能发挥飞翔能力的结构，因此不能像鸟类一样长时间在高空飞行。原来是这样。虽然无法在天空翱翔，但始祖鸟能在低矮的丛林间滑翔。看，这才是属于始祖鸟的地盘。下一期我们有一位新朋友要重磅登场哦。下一集新奇小讲堂告诉你，新奇小讲堂，知识我最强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